在上电梯时放开男朋友的手。天空是蔚蓝色，窗外有千纸鹤。这次两千年的夏天，一起躺在海边聊天，发现有你在我身边，整个气氛悠闲，仿佛全世界都在看着我们穿上闪闪。说，你昨天晚上看剧了？花里满头发，却渴望像一点一滴飘一样潇洒。再给你一次机会。屋檐脚下陪着乌鸦，密密麻麻，被压抑的情绪。三点，你是不是胆子大了？你啊，我这次是真的生气了。就这样吧，我不会再管你了。女朋友看完热搜后，手机给我看。那另一个，我哪有另一个？给我是吧？我只是有一个。好，你干嘛？喂，彭于晏，啊，到楼下了，我马上下来。微微就是秋天里每片。我手机没听，手机没有看见消息。我跟你说了多少次了，一定要给我消息。我找不到你，我会担心的。就是你担心的，那我手机静音了，我听见怎么办？静音了是吧？那专门给你们，专门适合你手机。哎，这个声音够大了吧？以后我打电话你必须要接啊！不要，我回了你，不要了。其实我只会想象我们老了的样子。左边牵着手，右手拉小狗，可能还有很多小孩子。其实我不是因为好天气才这么说，牵着你走光大雨盛开。